曾演出剧集《莎宾娜的战略冒险》而爆红的男星 Chance Perdomo 3月31号竟全因车祸意外身亡，终年27岁。据知意外并没有涉及其他人，而车祸的时间和地点都没有对外公布。消息一爆出，有不少 fans 都觉得震惊和悲痛。 Chance Perdomo 原定4月开拍超级英雄世代第二季，但因为他离世而需要无限期延后。Chance Perdomo 曾经在伦敦的国家青年剧院正进演技，还曾经在2018年因 Killed by My Dad 的角色而入围英国学院电视奖最佳男主角。